天了，是南瓜的，这一天下雪了。我们到北海道了，然后先到的是这个新千岁机场，然后现在去酒店预定的酒店的 shuttle bus， 它是2点多，然后我们现在应该走一走就到了。这个是黄油和甜薯的冰淇淋。酒店的班车到了，好好看哦。到酒店了，先去 check in。2名様です。はい、ピンステーキお気がします。OK。OK， 等一下他会给一个 welcome drink。我们终于到啦，好开心哦！现在去房间。哦，哇哦，不错呢。温泉在这里，看着好舒服哦。酒店为我们准备的甜点是一个焦糖布丁，不知道味道怎么样。我们现在准备去吃晚餐，然后订的酒店的晚餐。然后我们去吃的话，可能要穿过外面，因为那个餐厅和酒店不在一个楼里。盛点前菜，然后这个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哦，3鱼拌饭，这个妈妈帮我拿的。他们的 main dish 我已经吃了，然后这个是我妈妈点的鱼，我点了一个2号，看着不错呢。出了一个烤棉花糖，我为什么带左手？为什么要带左手？这已经太奇怪了，我是左手。我妈妈今天准备吃完早饭，在附近转一转，看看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。今天天气好好啊，可惜没有下雪。给大家看看我今天的早餐，这是菠菜奇异果榨的汁，然后吃一点蛋白质。吃点蔬菜，看着黏黏糊糊的，好好吃呀！看起来，我没有放酱油，因为它这个鱼子酱还有这个明太子都是咸的，所以我在想说应该不会很淡，所以就没有加酱油。先试一试。一口，
很好吃。哇，真的好好吃。哇，好冷，好冷，好冷。哇，好舒服哦。出发，我们现在准备去溜达溜达，看有什么好玩的，拍拍照。哇，这个阳光太照了。2名で。还是挺冷的。我要去吃个冰淇淋。谢谢。OK， 我们到湖边了。啊，湖边还是有点冷的，因为它刮风。好大的湖呀 ！OK， 我们现在回酒店了。然后刚刚去酒店旁边去取了，酒店为我们准备的小甜品。这个是南瓜的，然后那个是开心果味的。这是刚刚我们在那个小卖部买的热牛奶。是的，还没有喝过热的呢，我感觉日本这边都是凉的牛奶。我给大家尝一尝。结果就是它的奶味很浓，然后有点甜甜的味道。尝一尝这个 pistachio 的蛋糕卷。好吃味道。这开心果味巨浓，好吃。看外面的雪，好好看哦。走的这一天下雪了，